十度大的黑眼，你们好。好。在这一天晚上下那么大的雨，我很感动，你们还在这大的雨中在不下听我们的演讲，谢谢各位的支持。那么今晚我说想讲的就是，大家为什么一定要这一次不能给国政一张票都不能给国政，他们贪污无厌滥权